大家好，我是飞哥去旅行，现在广东省广州市，今天刚到这边，找地方吃饭是头等大事。这个小巷子感觉可以呀，有这个各种各样美食。快餐店已经12点半了，菜已经打好了，有粥，3个素菜1个荤菜，我来尝尝味道怎么样。吃饭已经快到1点了，15块钱，价格还是比较实惠。对对，味道还可以。味道还行，感觉有点甜。油有点重了。看看这个大排怎么样？大排很新鲜，就冷了，已经12点半了，冷了。肉是很新鲜的，凉了，如果不凉的话就好吃。吃过了，这条街的话，吃饭的地方倒是很多，大大小小的饭店多的不得了啊，全部都吃饭的，什么肠粉呐、多得不得了，想吃啥都有。刚才那家快餐店的话，我认为不行，没吃饱，喝了2碗稀饭，喝饱了。菜的话我说不上来，反正感觉不合格。下次吃的话，这边有家木桶饭，就吃了个木桶饭。木桶饭，广东这边木桶饭还是可以的啊。中午的话就随便吃点吧，关键是喝了稀饭，想要补充点盐的话也没补充到什么盐，就是人太多了，乌泱乌泱的，我的天哪！下午就在附近走一走，看一看。这个地方可以啊，居然是一个地铁口，就在我住的地方很近。那下一次明天出去玩的话，可以在这里坐地铁，环顾看一下我住的这周围。行，这个视频就先拍到这里，下期见。